干完了，那边都干完了。我们也全都干完了。上次被夜雨冲坏的道路好像都修好了。嗯，这样的话，大家就能正常通行了。那我们就回去吧。对了，回去的路上我们顺便去洗洗车吧，看看我们都脏兮兮的样子。好，去洗洗吧。哦，小娟，什么事？知道了，马上过去。伙伴们，小娟说八号街的指示牌倒了。 我和罗伊得赶过去看一看，你们两个就先回去吧。好的。欢迎光临自动洗车场，请按黄线指示。安巴先来吧。谢谢你，海丽。等等。你好，凯普。不好意思，让我先洗好不好？我非常的着急。没问题，你先洗吧。谢谢你，安巴。 欢迎光临。呜呼！ 欢迎光临布鲁姆斯自动洗车场，请按黄线指示驶入。等等。你好，凯普。等一下，真的非常非常抱歉，让我先洗行不行啊？知道了，你先洗吧。谢谢。欢迎光临。开始自动洗车。 好爽！下一位，请按黄线指示驶入。现在该我洗了。等等，不好意思，我能不能再洗一次呢？怎么？这里还有泥巴没有洗干净呢。哪里？这儿。哦，这儿。哦，好，你去吧。 谢谢。请沿黄线进入。欢迎光临。请将档位调至空档。现在开始洗车。 洗澡感觉真好啊，斯普奇为什么就不爱洗澡呢？嗯，啊，愉快。
快的一天又开始了。斯黛西。斯普奇。早上好，今天的任务是去哪里呀？我看你还是先去洗洗车吧。好痒。Wash the bubbles off. Woohoo!斯普奇干什么都吵吵嚷嚷的，可不是吗？斯普奇，心情怎么样？感觉棒极了！我告诉你们一个秘密，从今天起，我决定创造洗澡的最高纪录了。什么？